学习必备工具第一集，帮你省下90%时间。我们今天要讲是 NotebookLM。首先，我们要先找到这个程式，在 Google 搜寻 NotebookLM， 是 Google 的程式，是使用 Gemini 跟合作的。首先，我们要先建立一个新的笔记本，可以打连接上去。See the horizon.